鹦鹉说话需要剪舌头吗？今天跟大家聊一个奇葩的话题，这个话题大家也有不止一个人在评论区下面问我，我家鹦鹉是不是剪舌头了，或者是不是刮舌头了。我也不知道这个奇葩的话是从哪里听过来的啊，我也去查了一些的资料看了一下，鹦鹉是不需要剪舌头的啊。我再跟大家强调一遍，鹦鹉学说话跟舌头没有任何的关系，跟它的大脑发育有关系。那为什么说有些体型大的，比如说葵花呀、金刚啊、灰鸡啊这些，它的学语能力那么的强，就是因为它的大脑比较发达。那像我们的虎皮啊、玄凤啊这些体型比较小的小太阳啊、和尚啊，就是因为它体型比较小，它的大脑没有那么的发达，所以它的学语能力没有那么的强。所以说鹦鹉说话不需要剪舌头，懂了吗？下次不要在下面这样子问我，我家鹦鹉是不是剪舌头了，没有剪，没有剪啊，不用剪。